嗨，大家，我们现在准备要去上体操课了。不过在这之前，要先去买咖啡。我要外带一个生椰拿铁。哦，我要无糖微冰。顺便给大家看一下我新买的手机背带，买完咖啡要去上课了。今天终于又比较凉了，就是比较有风了。天哪，过去几天都超级热，就走在外面都觉得自己快死掉了。但是还是很开心买了生椰拿铁，上次第一次喝的时候我觉得超好喝的，所以是我的菜。好，拿车把口罩戴起来，呜，厉害！哎，不要乱拿哦，不可以乱拿！哎，老师说不可以乱拿。好，贴五十六，这边五十六，好厉害，好，下一张。我们下课了，我怎么觉得每次带他去上体操课都快中风呢？因为他都不听话，我就在那边吼半天，全场我最吵。然后我们现在准备要去拿包裹，拿完就要回家吃午饭了。Ellie。再下一个好不好 ，Haley？ 你今天满三个月了耶，时间过好快哦。给大家看一下你现在的身材。哦，这个肚子，这个手背，还有这个腿裤。Oh my god！ 今天早上我帮他量体重，6.5公斤，吃得很好，对不对？无时无刻都在吃，要乖乖的长大哦，知道吗？不要跟姐姐一样坏。其实我已经好一阵子没有录 vlog 了，除了因为就是宅在家的生活比较无聊，没有太多的行程之外，其实我最近就是心情又有点低落，因为 Riley 又是处于一个非常不听话且很叛逆的阶段。然后每到这个阶段，我都觉得很怀疑自己，就觉得父母不是应该是无条件的爱吗？但是我觉得我好像有点不是，就是当他非常不听话的时候，我就真的非常不想理他，因为我觉得其实我们说的话他都听得懂，可他就是故意跟你唱反调。当然我也知道他才2岁半，可是我有时候真的没有办法接受他这么调皮不听话。然后像今天早上不是带他去上课吗？我觉得现场的老师跟其他家长可能都觉得我情绪有什么障碍吧，就是我都会到后面就是很凶，
然后跟 Riley 说，如果你再不听话的话，我们就回家。因为我觉得我带你去那边就是让你学习，然后让你消耗体力，让你觉得好玩。可是如果你不听话的话，那是不是倒不如就待在家呢？反正就是会有一些比较负面的想法。当然我知道可能家长，很多家长他们是很有耐心，这个部分可能是我在学习。但我觉得现在我就是只想要放空，然后只想要做自己的事情，很想要休一个长假，就是从妈妈的角色当中。但我知道这是不可能的，所以我觉得也没办法。那我就觉得说，欸，是不是我可以把重心放在拍 vlog 身上，就是像我这些话我都没有跟别人说过，可是我可以把它记录下来，虽然是比较负面的，但是它也是成长的一部分吧，就是我学习如何当一个妈妈的过程。我不知道要多久我才会变成一个好的妈妈，但是我不知道，记录下来或许对抒发情绪是有点帮助的吧。他受不了了。嗨，大家，又是新的一天，我们等一下又是要去上体操课。然后因为之前我婆婆给我很多星巴克就是免费兑换的那个电子券，所以我今天打算来喝一下星巴克。你不要乱跑，谢谢，不要乱跑哦，过来 Riley。 我昨天不是说了一些比较沮丧的话吗？但我觉得我反弹也还算快啦，就是我昨天就有深刻的反省了一下，我想说要找到方法来跟 Riley 沟通，所以我昨天就在博客来订了几本就是给父母看的书，然后想说昨天他上课这么不听话，或许是因为就是那边还有别堂课的小孩，就是小孩非常的多，所以他就很容易分心。对，所以不应该怪他，就是我希望我今天上课可以心平气和的陪他，我要收敛自己的脾气。对，我可以做到的，我只能说加油好吗？虽然今天早上我已经快要发脾气了，因为他又再度不听话，但是哎，就是这样嘛，我们等一下就看看有没有办法不发脾气的过一堂课。你要听老师的话哦，知不知道？不要乱跑。对，走，快点跳跳跳。然后怎么突然不见了 ？Riley， Hello， Oh my god， 留下来溜滑梯，把我变成小白兔跳白色的，小白兔跳跳跳，前滚翻，前滚翻。耶、yeah! ！下课咯，回家吃饭饭，小心走。我不要吃饭。你不要吃饭哦，那你要小心，不然会跌倒哦。我们下课了，我只能说小孩子真是没有比较就没有伤害。昨天不是他很失控吗？主要是也是因为其他小孩都很听话，所以我就整个怒火中烧。然后今天三个小孩子当中 Riley 是最听话的，所以反倒就觉得好像他状况还不错，所以啊，
都是这样啊，每个小孩的个性真的都不一样，就是当看到有比他更皮的小孩子的时候，我就心安了。然后现在准备回家咯。Why can't you hear me? My thoughts of you piercing facade of stone. My walls will fall when my tears crawl down the skin that traps me within.按摩完就只有爽。我上礼拜六有去打球，那是我生产完之后第二次打球。但那一天就是非常的热，我就打到后来有点虚脱了。超级累，然后流超多汗，所以我后来就打球过程中我就没有录影。然后原本前几天本来就想要去按摩，但是 Riley 就是不肯放过我，但是今天我就想说还是去按一下。然后刚按小腿真的是超级无敌爽的，现在准备要回去面对我女儿了。为什么你笑声那么奇怪？King King, Haley, 下一个，来下一个，讲话，聊天一下。只要针灸哦，针灸完手就不痛喽。年轻的那个，对，对，所以爸爸很勇敢哦，爸爸比耶一下，爸爸耶一下，爸爸耶一下。爸爸感觉很痛哎，你还笑。嗨，我现在短暂的恢复自由之身，我现在要去台北，准备去雾眉。其实我的眉毛现在有点猖狂，想去整理一下。然后我记得我第一次去用的时候啊，是生完 Riley 差不多也是几个月后，然后当时就是睡眠严重不足，然后那时候用的时候就还蛮痛的。然后半年后，那时候我就睡比较好了，再去补色的时候就完全没感觉。那我觉得以我现在就是睡眠也很不足的情况，今天弄应该也会蛮有感的，就希望不要太痛。对，完了，最终的成果就长这样。欸，用的那个时间比想象中快很多，欸，就是还蛮有效率的。然后我今天做的话有一点点感觉，但没有到很痛。但我不知道是不是因为就是帮我做的那个老师他人超好，我们在整个过程中整个大聊特聊，就觉得，欸，时间过很快，然后又不会不舒服。我觉得下次可以找他，欸，他叫 Alice，
对，这一间我觉得反正做完之后也算是蛮自然，当然再过几天之后它就会更淡更自然，你就觉得还不错。然后我现在准备要去买蛋糕回去，就是要孝敬我女儿。对，这一家店在我的母校附近，东化国中。好久没有回来学校了，好想去打一下排球，但天气实在是太热了。下礼拜六要去干嘛？打针。你要打针对不对？那你会哭吗？不会。不会哦。你会怎么样？勇敢。很勇敢对不对？那你说到能做到吗？确定呢？那你说我们拭目以待。拭目以待。耶、yeah! 所以我们就拭目以待吧。去打针，真的，我们在等，对不对？那阿姨在干嘛？对，哇，阿姨那边好多东西哦。好，你看，你看，药水，药药，哎，药药，药药。哎呀，棒棒哦，哦，好棒啊！哇，哎、呀有好厉害耶！你怎么那么厉害、啊？你好勇敢哦！这、啊、边，对对，好棒哦！你的手，哇，哎，你好厉害哦！你没有哭哎！妈妈，那我们外面住。好，妹妹刚刚打针会痛吗？会不会？不会哦，你好厉害哦，好勇敢哦！护士阿姨给你什么？糖糖对不对？等一下再看是什么糖。 Riley 打完疫苗之后，今天是第二天，然后他基本上没有什么感觉，就是一切都还蛮正常的，所以就放下心来了。然后他下午跟阿公阿妈去台北，剩我跟二宝在家享受一下两人的时光。而且我要趁机会赶快剪我的影片，因为最近 Riley 都不睡午觉，所以我都没有办法当时间管理大师。趁他不在家的时候，我等一下赶紧来剪影片，希望二宝可以配合我。那这周影片就到这边结束咯，我们下支影片再见，拜拜。